如闻医生特邀专家陈明伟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呼吸内科主任医师。肺癌患者的症状因人而异，都不同。最常见的表现就是咳嗽。肺癌患者的咳嗽往往是干咳，没有痰或者痰量很少。他的咳嗽往往声调比较高，这个主要是由于气管内的肿瘤在刺激患者，引起患者的咳嗽。我们通常说金属样的或者犬吠样的咳嗽，指的就是这种高音调的咳嗽，没有痰。对于这种咳嗽，我们要提高警惕，及时到医院做相关的检查。